生中湖是我国西南地区最大的人工湖之一，鱼类资源丰富。9月28号，生中湖的秋捕拉开了序幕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是南充市南部县生中湖的捕鱼现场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30多名工作人员正在将一张已经聚拢的大型渔网慢慢拖出湖面。现场也可以看到呢，是群鱼跳跃，一片欢腾。工作人员告诉我们，这一网鱼捕捞起来的总重量呢，是可以超过5万斤。这些被捕捞上来的鱼将被转移到岸边进行分拣称重，然后装车发货。当地利用水域中的天然饵料进行渔业养殖，采取人放天养、自然生长的养殖模式，鱼生长的周期更长，个头更大。我现在手上拿着的这条鱼呢，就是这个生中湖最常见的鳙鱼，他们也把它叫做花鲢或者胖头鱼，因为它这个头部的特别大。像这条鱼呢，差不多要生长5年以上，重量呢是超过了20斤。我们现在这网鱼马上已经在分裂马上送往成都、重庆这两地，因为国庆节时间呢，大家的囤货量比较大。